Okay, now I'm generating about 30 watt, 40 watts. It is enough for a computer. But if I want to play a video game for 1 hour, I need to use this machine for 1 hour. Am I ready to do that? No. For most of the people, they don't have really a concept what is energy. They just plug in. How difficult it is or how costly it is to generate this electricity, they have no clue. Hong Kong 拥有世界级稳定的供电服务，一开电掣，家家户户就享受到源源不绝的电力。不过，其实每用一度电都喺度消耗紧化石燃料，唔单止增加碳排放，导致气候变化，亦都系香港空气污染嘅主要来源。喺环保前提下，燃煤发电喺未来将会逐渐被淘汰。 到時香港要用咩燃料嚟滿足電力需求呢？Okay, so now I'm going to park my car. So you see, I've generated about 400 watts. This machine is extremely powerful. Enough to power one aircon. Lucian 最深钻研可再生能源，这个放喺停车场嘅发电装置，透过车辆压过水管，制造水流而产生电力。Where does this light come from? Inside here, there's a generator. So is the water pressure? That makes the generator spin and generate its own power. 呢个系佢嘅最新发明，利用水喉入面嘅水流发电。佢发现开住水喉20分钟所产生嘅电量，足够将一部智能电话插足电。如果将技术用喺一啲大量用水嘅行业，好似洗衣铺或者酒店，悭电之余，仲可以减少污染。 现时两间为香港供应电力嘅公司所用嘅燃料超过一半系最污染环境嘅煤，其次就系从大亚湾输入核能，天然气就占大约20%。What is the main problem is we are burning fossil fuel. Even if we reduce by 30%, 40% the electricity in Hong Kong, we still have a pollution level pretty high. And so at one point we need to do something more radical. 政府早喺1997年就推行减排措施，希望减少用燃煤发电。于是立法唔准两间电力公司再兴建燃煤机组。到2017年，旧机组陆续退役之后，香港就唔使再依赖用煤发电。但系到时香港可以靠乜嘢方法得到电力供应呢？2个月前，政府就未来发电燃料组合提出2个方案咨询公众。 方案一系买电方案，向内地南方电网购入30%电力，天然气发电比重增加到40%，另外保留20%用核能，其余就系少量嘅煤同可再生能源。香港一半嘅电力将会由内地输入。方案二系本地发电方案，将排放较少嘅天然气发电大增至60%，燃煤同核能各占20%。 80%电力将由本地供应，究竟应该靠内地输入电力，抑或靠本地发电呢？向内地买电会唔会只系将污染源头变相转嫁内地？ Các bạn có thể thấy, phong lực phát điện cũng không chuyển đổi nhanh, nên không thể phát ra nhiều điện. Cũng có thể vì vậy, chính phủ cũng phát hiện không thể dựa vào bản địa
咁亦都點解政府有嗰個能源組合諮詢文件？其中一個方案就係話，可唔可以引入南方電網？咁希望南方電網嗰度有啲多啲嘅再生能源。舉個例啦，水電咁樣。問題係點解南方電網有咁嘅需要去放啲再生能源俾香港用？佢就好似糖水滾糖漁咁咯。你攞咗人哋嗰啲再生能源，咁人哋攞啲咩嚟發電咧？咁佢都係攞煤嘅啫。南方电网系国务院辖下嘅国企，营办广东、广西、云南、贵州同海南五个省份嘅电力供应。整个区域嘅能源组合目前仍然以煤为主，占六成。但因为有四成零排放嘅清洁能源，2013年南方电网嘅碳排放量为每度电0.57千克，已经比香港两间电力公司低。呢啲叫可再生能源，特別係風電、太陽能嗰啲，你就冇得儲嘅。佢一發就要用，佢唔會調節嘅。所以滿足我哋香港需求咧，一定係煤電嚟嘅。我哋可以用另外一個方法去睇，就係因為人哋嗰個網係巨型嘅。香港咧，你如果係真係買30%，你都係佔人哋啦，即係大概2%左右嘅啫。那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它那个2%有可能呢，它实在就在它那个即那个 spare capacity 那里，它额外即是 它有的能量呢是在那里给你。它不一定就是说啊，我要在这里跟你起几个煤厂才特别给你。我真係未試過咁近見到啲煤咯。民初喺廣州起落嘅一個煤電廠嚟嘅，咁佢而家就正正喺一個叫做大家周圍都見到啦，就真係一個民居中心裏面。呢個電廠所接駁嘅其實都係南方電網嘅一部分啦。咁我哋買電，如果我哋話咩都唔理嘅，就咁求其買最平嗰啲就得啦。咁我哋會唔會到底變咗買呢啲煤電呢？胡惠木話：買唔買電嘅討論焦點唔應該只係著眼國內電廠究竟用緊幾大量嘅煤，反而應該積極思考同內地聯網之後，香港可以有機會推動內地用更多清潔能源。如果香港人想在未來真的確保買回來的電是更加乾淨的話，我們很簡單地去將合約寫到明，我們買的電力是希望是或者直接跟一些新的可再生能源項目去談一張合約，跟著經過南網去供電給香港，這樣已經可以做到。大部分人都會講一句，就係話香港如果用多啲天然氣，咪可以自己減到排。咁但係我哋冇問到一個問題，就係我哋啲天然氣喺邊度嚟嘅？其實好重要嘅都係嚟自廣東省。咁而廣東省其實一直都係缺氣，我哋用多啲，佢哋就要燒少啲天然氣。換句話，其實係冇減過排。今天的西电东送再添一条特高压通道，云南诺加杜水电站的这个电。南方电网现时的发电组合有三成是水电，去年因为水电供过于求，竟然将可以发到200亿度电的水放走。汽水量达到了200亿千瓦时，这相当于2013年香港全社会用电总量的一半。然后如果能够把这些的汽水的电量呢用到香港是非常环保，然后经济效益也非常高的。刘维刚话：由于水电价钱平，所以可以弥补铺设庞大输电设施到香港的工程费用，技术上亦都可行。线路特别长的这种输电，它也是有西电东输的通道，因为中国大陆在这方面技术也是非常成熟的。如果放在全国的格局上来看的话，应该不是特别远的一个距离。向内地买电，除了希望令香港的电力更环保之外，亦是想避免过分依赖单一燃料来源。如果选择主力靠天然气发电，
两间电力公司就难以用其他燃料来平衡价格。其实方案二咧喺个燃料上面是一个很窄的一个选择，咁所以将来你预计天然气的价格如有很大幅的波动的时候咧，我哋嘅电费咧其实有很大幅的上升。而家咧大家好像忘记了价钱嗰样嘢，去好单纯讨论两个方案，而变咗只是强调技术问题，稳唔稳定的供应，忘记了咧。其中另外一個因素咧，每一次都觸動神經的因素就是價錢。在未來呢段時間咧，我哋覺得個氣價一定是相對穩定，甚至有下降的趨勢。港燈目前採用的天然氣嚟自澳洲同卡塔爾。港燈認為，將來香港只要加強在世界各地搜羅天然氣，已經足以攤分風險。我四十幾年前讀書的時候，我啲先生話俾我聽。世界的天然氣隱藏只係夠45年，我45年後至今天，而家最新的數字話俾我知 ，IEA 的數字是有200年的隱藏量。我很相信是一個相當長的時間，氣的供應是不成問題。香港电力由两间电力公司供应，中电占市场70%，而港灯占30%。在未来燃料组合咨询文件内，方案一的建议是同内地联网购入30%电力。这个方案无疑会改变目前两电的市场占有率。政府说这样亦有助开放电力市场。香港人一路都覺得係唔係香港個市場，即係而家係兩電力公司佢哋壟斷咗，係咪可以有新嘅人加入？咁有一個概念咧，就係如果有新人加入嘅話咧，這個對同兩電力公司嘅談判啊，即係你有第三者喺度啊，這個係咪都會有幫助？發電咧同好多其他嘅行業係有唔一樣嘅，好難咧可以想象有4-5個嘅，唔好講幾十個啦。咁如果我哋講嚟講去啦，都係而家嘅2個。但是如果要再有人參加的，即係最大的可能性就是在大陸過嚟。有20% 係大灣嚟，但係30% 係南網個網上嚟。假如佢已經供應緊50%電俾香港，整體香港，到時我哋有冇議價嘅能力同佢講價？我哋假如已經同佢買咗30%電，我仲有冇能力？反過來我不跟他買電呢，到那時候還有沒有機會開放的市場呢？由兩電壟斷的電力市場結構一直被人詬病，在利潤管制協議監管下，兩電根據資產淨值可以賺取9.99%的利潤。有能源學者認為，現時兩電對未來燃料組合的取態，正好反映了他們的利益盤算。他們賺錢是建基於他們一共有多少資產，買了多少機組，起了多少電纜去賺錢的，就不是賣了多少電出來賺錢的。以買電的方案計算，中兆委估計中電未來需要增設2台天然氣機組，以每台投資大約40億港元計，中電的資產淨值大約可以增加10%，未來的電費就有10%的加價空間。這個估算還未包括高達300億港元的電網投資，難怪中電支持增加本地天然氣發電，同時亦不抗拒研究長遠點同內地聯網。港燈方面的取態就截然不同，目前它的天然氣機組已經足夠應付10年後港島區的電力需求。假如採用內地買電方案，它就完全沒有空間增加機組，而且還要面對點同內地聯網的挑戰。大家看看，這個就是港燈的電廠，你見不到電網。如果我們選了方案一，又說要聯網，那我網聯了去哪裡呢？那當然是聯了去中電。政府一廂情願，當南方電網有30%的電輸落嚟嘅時候，咁
政府同兩電傾嘅時候咧，就喂我哋都要預翻啲俾港島區嘅居民。咁咧唔該咧，個聯網咧九龍區同埋港島區個聯網咧就會加強啲。第一個咧就係今次有關燃料組合嘅諮詢文件，明確提到買電方案可以加強兩電聯網。其實政府過去已經多次向兩電施壓，要加強聯網，以便開放電力市場，為市民提供更多選擇，但結果都無功而回。可能政府想不到有任何的橋，怎樣令到兩間電力公司去主動地去聯網。其實會不會方案一由頭到尾都不會成事的，只不過是拿來一個叫價的工具。鍾兆偉雖然贊成開放電力市場，但就不同意要犧牲發電自主性來換取這個機會。使唔使要搞到要由南方電網輸入 30% 嘅電先做到呢個所謂聯網呢？呢一步係咪真係我哋應該行嘅第一步呢？香港如果要起呢啲風場嘅話咧，大概會比內地貴一倍到啦。就算香港可以起，香港市民願意付錢起，起完一至兩個之後，香港很小，還可以起在哪裡呢？這個風力發電場位於珠海高蘭島，三年前開始投產，每年向南方電網供應約一億度電。古惠木認為，未來只有透過聯網，香港市民才可以有更多的選擇。最重要的就是我們在未來可能到時就不只得中電廣燈得一種電力產品俾我哋，到時我哋可能就會有更加唔同嘅供應商去提供，有啲環保啲，可能有啲穩定啲，有啲可能污糟啲嘅，但係平啲嘅。方案二就會繼續維持現有嘅狀況，由兩間電力公司去主導曬我哋嘅電力供應，然後幫我哋選擇埋到底我哋用咩電，而我哋香港市民真正嘅選擇空間可以話係零，咁而佢哋嘅壟斷性就會係千秋萬代咁繼續維持落去。咁所以我哋如果真係想改變呢個狀況，香港市民係好需要諗，我哋有幾想去改變，願意付出幾多。我哋好強調一樣嘢，就係我哋自己問題，我哋自己解決。我哋有能力去做嘅嘢，我哋唔需要委諸他人去幫我解決我後院嘅問題。所以我哋希望我哋提出呢一點。澳門向內地買電事關重大。兩電都不約而同一再重申，電力供應的穩定性不可以忽略。香港市民今日決定絕對不可以將將來的供電可靠性作出任何的妥協，因為這個是我們香港社會和經濟發展的重要基石。現時香港供電穩定性高達 99.999%， 等於每年平均以外停電時間只有三分鐘或以下，表現比南方電網優勝，供電可靠度成為兩電爭取支持的最強理據。咁對於我哋香港呢個金融中心，超過一半嘅市民佢哋嘅工作或者居住喺15樓以上，冇電即係冇水、冇通訊，商業活動會停頓。你係咪覺得真係政府會做一啲嘢咧？會令到我哋成日停電嘅啦，即係呢樣嘢係唔會發生嘅。聯網啦，呢個係一個比較新嘅概念。新嘅概念啦，好多人啦係佢唔習慣去諗呢樣嘢，佢會多數係諗曬最負面嘅一樣嘢，等於咗啦聯網就會停電。咁如果我哋睇翻歐洲嘅情況啦，呢個真係唔係嘅。未来发电燃料组合咨询仲有三日就结束，究竟应该拣同内地联网买电，从而争取改革电力市场同埋更多开发绿色能源嘅机会，定系追求稳定同有较大自主性嘅本地天然气发电方案？香港人的确好担心，可能水之后电又要依赖内地。咁但系问翻转头，我哋啲天然气、煤、核电。
其實都是依賴內地。那我們怎樣去講自立呢？反而是我們怎樣積極地將自己在區域裏面的角色擴大，多些投資在內地咯。那會不會是一個更加好的自主性能夠得到提升的一個方法？買三成電力香港那個基建的規模非常之大，買電又更加貴，不買電重傷，起了一隻大白象不用，那我們就要想清楚。最後我們要看那個 Energy Security 究竟我們有幾咁可以令到我們自己自給自足的能力，或者我們要有的時候是不是立刻可以拿到電。好像就是說，喂，我明天就買電，明天就會有問題了，那我們希望不要做這個選擇了。如果我們看回深圳、廣州，他們對他們的可靠性的要求都是逐漸提高的，所以10年後的情況會怎樣呢？